为什么日本焊接原钢不直接怼在一起？你看，先在侧面这样点一下，间隔5毫米再焊接，然后呢，在这里这两边画一个半圆，然后用角磨机把这个半圆给它切掉，看了吗？然后两边的半圆全部切掉，然后再转过来，背面也是切2个半圆。这个时候呢，从这里边一点一点的给它焊出来，把所有的凹槽给它补满了。你看，全部用电焊机填补平整，然后用焊条补满以后呢，它就完全的焊接住了。所以很多的焊工直接焊接，那焊接的是表面，有的用力一掰它就断了。像这种呢，从里边往外焊，这一点点焊出来以后，它跟人的骨头断了一样，这样接上以后，它从里边长出来，所以呢，它就非常的结实，非常牢固。你看这样怎么会断呢？